3款到5款的 H5 车主们，前挡玻璃下面这个空调储物口一定要注意，这个空调口很大，一些零碎小物品和苍蝇蚊虫很容易就能掉落进去。它里面是很深的直通空调管道，一旦掉落进去就拿不出来了。开车时在里面想来想去的，时间一久开空调时还会散发难闻的味道。强烈推荐各位红旗车友们把这个保护罩安排上。原车开模打造背面自带无痕胶，安装特别简单，撕开背部无痕胶往上面一粘即可。装好以后丝毫不影响空调的出风量，隐藏的设计与边缘齐平，表面磨砂的材质与仪表台也是融为了一体，看起来美观又自然，防止掉落异物效果嘎嘎好。安装了以后满满的安全感，咱们还没安装的车友们同款放在左下角了。